大家好，我是林壮发，我是荣孝伟，我是徐家乐。今天要聊的是手机的由来。行动电话简称手机，可以在较广阔范围内使用的可载式电话。1990年代以前价格昂贵，而且体积庞大，因此又有大哥大的俗称。1990年代后，其大幅降价，如今已成为现代人日常不可或缺的电子用品。手机外观上一般都包括一个液晶显示屏和一套按键。现采用触相式萤幕，除了典型的电话功能外，还包含了个人数位助理、游戏机、MP3、录音机、照相机、全球定位系统和连接网际网络等更多功能。人类不断在通讯方面求新求变，从以前那种复古时的电话，到现在的3G 手机，手机为人类带来了许多便利。无论在何时何地，能利用手机来跟其他人通讯。消费者有更多元的选择，由原来的捷径和发达，到现在的拥有许多功能，如照相、听音乐、激励，用手机来处理公文等。手机让我们的生活变得多彩多姿。说到智慧型手机，就得提到美国苹果公司的前执行长史蒂夫·保罗·贾伯斯。其人1996年财务陷入危机的苹果公司邀请创办人之一的贾伯斯回来担任执行长。不久，贾伯斯推出新一代电脑，并且造成热卖，成功挽救了公司。之后开发了 iPhone， 不但是轻巧时尚的音乐播放器，还能透过网络授权下载许多音乐，受到世界各地广大的回响。2003年健康起的红灯的贾伯斯并没有停下脚步，仍积极研发新产品 iPhone。这是一款具有触控萤幕、行动上网、媒体播放及摄影等功能的智慧型手机，在短短几年内让手机出现革命性的发展。在这以外，还有行动电话不只有 iPhone， 还有大家知道的Samsung手机、三星手机，还有宏达电。这些手机都能带给人们好的用处。谢谢大家。